BWF 年终大赛超级系列赛总决赛昨天在杜拜开战，四组台将中压轴登场的世界球后戴资颖首战碰大陆小将陈雨菲，演出逆转胜，以15-21、21-12、21-17收下对战五连胜，连霸陆开出红盘。小戴过去三年摘下二座超级系列赛总决赛金杯，今年带着卫冕者身份参赛，首战碰陈雨菲却打得辛苦，首局虽先取得5-1领先，接续11分却只拿一分，反让陈雨菲以11-6进入技术暂停，暂停后小戴失误人多，陈雨菲又打出两次翻网过的幸运球，以21.15分先下一城。第二局小戴除失误减少，几次的招牌假动作也骗到陈雨菲，中段更展现救球勾出对角置身小球美技，以21-12追平战局。决胜第三局，小戴最多以6.12分落后，索性换场后先打出7-2攻势追上分数，16.17分后更连下五球反超，第一个赛末点就以大角度杀球拿下1小时又4分钟的大战胜利，也为台将在首日赛程开壶。另三组台将表现率先登场的一哥周天成、双吕佩丽、杨吕哲辉首战在不同球场打开场，小天碰上大陆代表石宇奇，以19-21、17-21吞败。第一度站上年终大赛舞台的双吕佩和世界排名第四的大陆组合刘成张楠大战三局，但历经1小时又7分钟激战，以19.21分、26-24、14.21分败阵。徐雅琴、吴地荣首战碰世界排名第五的日本组合福岛由纪广田彩花，世界排名21的台湾组合一路落后，首局虽瓦解对手三个局末点，仍以13.21分失利。第二局许吴佩又陷入1-8落后，最终以另个13-21让出胜利。超级系列赛总决赛总奖金$1,000,000，一年12战超级系列赛积分累积最佳的前八组才能获得参赛资格。今年台湾羽将只在混双没有代表，年终赛第一阶段赛程将8支组合分在二组，分组循环赛后各组战绩前二的组合晋级4强单淘汰赛。戴资颖前一战在香港超羽赛完成卫冕，年终赛将寻求另个连霸。图 Badminton Photo 提供资料照分享，中央社台北14日电。世界球后戴资颖今晚在2017羽超年终总决赛首战面对中国小将陈雨菲，小戴第三局在6-12大幅落后情况下演出逆转秀，最终以2-1拿下小组赛首胜，并取得对战五连胜。总奖金$1,000,000的羽超年终总决赛，仅年度12场羽超各组积分最高的前8名选手或组合才能获邀参赛。预赛共分2组循环，取战绩排名前二的球员或组合晋级4强。今年羽超年终总决赛，台湾除戴资颖外，还有男单周天成、男双双吕佩丽、杨吕哲辉与女双徐雅琴、吴地荣共6人，4组人马参赛。小戴今晚开局暖机太慢，加上非受迫性失误偏多，首局先以15-21弃手，次局他和对手一路鏖战至9-9，接下来他掀起一波12-3的猛攻打爆对手，以21-12拿下次局，并将战局扳平。决胜第三局，小戴开局遭遇乱流，一度陷入6-12大幅落后，比赛中段他改变战术，改和对手打耐久战，靠着多拍来回调动对手，陈雨菲的失误率也开始增加。比赛尾声，小戴成功将比分追至17-17平。接下来陈雨菲连续3次回击出界，让小戴以20-17反超，并取得赛末点，最后他更靠着一记漂亮的对角杀球终结比赛。
戴资颖第二战的对手将是世界排名第六的泰国名将伊瑟农，两人过去交手18次，对战记录是持平9胜9负，比赛将于台湾时间14日下午5点开打。